弧尺锥齿轮几何参数算不对。7步一次搞懂。弧尺锥齿轮是汽车差速器、直升机主减速器的核心传动件。螺旋桨让它啮合更平稳，噪音更低，但几何计算也比直尺锥齿轮多出好几个维度。今天用一个完整案例，7步带你算清楚。已知工况：小齿轮齿数14，大齿轮齿数43，大端模数4毫米，中点螺旋角35度，法向压力角20度，齿宽28毫米，轴交角90度。第一步，算分锥角。小轮分锥角等于反正切14除以43，等于 18.04 度。大轮分锥角等于90度减去 18.04 度，等于 71.96 度。两者相加正好90度，验证通过。第二步，算大端分度圆直径。小轮直径等于4乘14，等于56毫米。大轮直径等于4乘43，等于172毫米。第三步，算外锥距。大轮外锥距等于172除以2倍的正弦 71.96 度，等于 90.44 毫米。用小轮验算，结果一致。第四步，算齿宽系数和中点锥距。齿宽系数等于28除以 90.44，等于 0.31，在推荐范围内。中点锥距等于 90.44 减去14，等于 76.44 毫米。第五步，算中点模数和齿高。中点模数等于4乘 76.44 除以 90.44，等于 3.38 毫米。大端齿顶高等于 0.85 乘4，等于 3.40 毫米。齿根高等于 1.038 乘4，等于 4.15 毫米。第六步，算齿顶缘和齿根缘直径。小轮齿顶缘等于56加2乘 3.40 乘余弦 18.04 度，等于 62.47 毫米。大轮齿顶缘等于172加2乘 3.40 乘余弦 71.96 度，等于 174.10 毫米。齿根缘同理，小轮 48.11 毫米，大轮 169.43 毫米。第七步，算当量齿数。小轮当量齿数等于14除以余弦 18.04 度乘余弦3次方35度，等于 26.82。大轮当量齿数等于 253.15。这两个值是后续强度校核的真正输入。来看5个常见错误。第一，把大端模数直接代入强度公式，结果偏危险，必须用中点模数。第二，漏掉螺旋角对当量齿数的影响，35度时余弦3次方约 0.55， 影响巨大。第三，齿宽超过 0.33 倍的锥距，导致小端应力集中。第四，螺旋方向选错，轴向力推入锥顶会导致卡死。第五，齿顶缘直径计算漏成余弦分锥角，导致外径偏大。弧齿锥齿轮的几何计算，本质是把大端参数推向终点，再用终点等效为圆柱齿轮。想一键完成全部计算？下载百思技术手册，200多项标准件智能选型，告别翻手册和手算，